都可以利息资本化，所发的利息都是当作我的资产的成本的增加。但是有个但书咯，好，我需要这个盖这个房子需要100亿，那我跟银行借了90亿，好，银行呢就同意拨给我90亿。那90亿呢，我盖房子意思是什么？慢慢去买材料，慢慢去付人工相关的费用，所以90亿我不会一开始就全部都把它什么投进去啦。所以我90亿，我可能一开始呢，先去买了一些料等等等，我可能先拿领出20亿，先付了20亿，我剩下70亿在我的账户里面，啊，或者是我有现在70亿还没有动用的资金，那没有动用的资金，我当然不会。如果说我不太会理财，我就钱放在银行里面，那银行会给利息吧？好。那如果你是比较积极一点的，我70亿还没有动用的资金，我就拿一部分去做一些投资，产生报酬，好，也就是说它有一些的收益进来，所以我的利息支出呢，就是我专案借款的所发生的利息，去扣掉我还没有动用资金的部分所产生的收益，就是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这样清楚吗？好，再重复一次啊。第一个，我们要谈的这个就是，通常是自建资产才会发生，通常。然后我们会用不动产为它的例子，因为不动产的时间比较长。好，所以第一个我们要讲这个不自建资产的时候，我们会采取的谈的标的是什么？那第二，接下来呢？好，我们要判断它利息能不能资本化。好，第一个。这个利息一定是有公司有实际上产生的负债，一定要负债，你不能说我都没有负债哦，那100亿我公司资金雄厚，我这个100亿是我自己口袋里的钱，那我去设算，那么这100亿是跟银行借钱，可能会发生多少利息，所以我的这个部分的利息当作我的自建资产的成本是不行。所以我刚刚提到第一个，公司一定要借款，一定要有负债的存在，也就是说公司实际上是有利息支出的发生。第二个，如果你是为了专案为了盖这个自建资产而去专案借款的，利息一定全部可以当作我的利息资本化的金额。但是如果你还没有动用到的专案的金额，借款的金额，因为还没有动用的部分，你去做一些其他的处理或其他的投资产生收益的话，那你的利息专案借款的利息要转入你的资产的成本的之前，先要把这个因为专案借款还没有动用的部分所产生的收益扣掉，以净支出、净利息支出为你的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好，第三个我们要谈的，如果我刚刚讲啊，我这个房子贷需要是100亿，然后呢，我只跟银行借了90亿，剩下的10亿呢，是我自己的钱。那我自己的钱呢，我可不可以去设算利息？就回到我们第一点啊，也就是说，如果公司有其他的借款，那这个10亿，你就可以去设算。假设我就是全部都跟银行借钱，我这个10亿呢也是跟银行借钱的话，那它的利息是多少？我可以把它当作我的自建资产的成本之一，但是有一个上限，我所有利息资本化的金额绝对不能超过我实际发生的利息。我利息资本化的金额有一个天花板，也就有个上限，你绝对不能超过你实际上发生的利息。也就是说，我全部的利息就是3000万，但是我设算出来的利息有5000万，对不起，你最多只能3000万，因为你实际上发生的利息支出只有3000万。这样听懂吗？好，所以有几个点，好，你要先去理解。那我们来看例子，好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好，中间的过程呢，你们自己先看一下哈。好，我们来看这个购买不是，好，资产交换不是，因为这个没有那么严，没有那么复杂哈。我们要看的是290页，啊，应该是说从自建资产288页开始。好，
自建资产，好，自建的部分哈，你可以看一下288页。好，理论上呢，我要建造这个资产所发生的直接原料成本、直接人工成本以及其他未使这个资产达到可供使用、可使用状态与地点所发生的一切必要合理的支出，都视为这个自建资产的成本。好，那其他的问题就是什么间接成本啊，自建属于间接成本。好，这个先因为里面有间接成本。什么叫做间接成本？间接就是啊，比如说好，我们说间接成本，假设好了，我们假设说这个公司总盖房子的时候，我们大概是请这个建筑工人来做，但是公司呢可能是什么总经理当做总工头啦，总经理当做总工头。好，那如果总经理呢，基本上呢他是算他的间接成本啊，间接去做这件事情，但不过总经理讲不是很适合啊，应该这样说好了。好，我们假设我是建设公司，我现在呢有盖一栋，我现在呢有盖一些房子是准备要卖的，我也有盖一栋房子是要当做自己的办公大楼。好，那工人就很清楚说，这些比如说我有两批工人，负责公司这个办公大楼的，这是一批工人，那另外一批工人是负责我盖了房子以后要卖的，那这个就很清楚，所以直接人工就是指我专门为公司办公大楼盖房子的这些建筑工人，就是我有一个工头而已。这个工头呢，我可能负责自己要盖这个大楼，他要负责监工或协调。然后另外呢，对于其他的公司盖了以后要卖的这些房子呢，他也要负责监工。所以这个工头呢，他其实是什么？负责的是两个，至少两个。好，一个是自己盖要自己用的那个办公大楼，一个是盖了以后卖的这个所谓的存货的商品，所以这个建工就算是间接成本，因为没有办法直接追收这个。所以这个建工那个监工的间接成本，也要合理去分摊到两个部分。好，你不能说这个间接人工呢通通不算，所以他这边讲说间接成本，原则上也要分摊到你的自建资产里面，因为。虽然是间接没有办法直接去追索，但是你在盖这个房子或者是在自建这个资产的时候是又会发生的。好，所以呢他这边讲说这个基本上呢好，一定要用按照一定比例来分摊到自建资产来吸收。好，这是有关于这个间接成本的处理。好，也是要分摊到自建资产里头吧。好，那第二个自建损益呢，基本上没有自己盖房子，我自己盖会比较便宜。好了，假设我自己如果这个相同规格、相同的完全一样的东西呢，如果我在坊间买，可能要110亿，因为我现在自己盖，所以我交100亿。那我自己盖，所以少花了10亿，那少花的10亿就是自建利益喽。好，基本上自建损益有损是要承认，有利益是不承认的。好，就是自建利益。假设相同的东西，我跟人家买，就要花95亿。因为我自己盖变成100亿，好，那你只能用95亿入你的资产，5亿是你的损失，就是你发生自建损失的时候，你可以承认损失。但是如果你有产生自建利益，是不能承认的。你不能说我对，如果这个相同的东西我对外购买是110亿，我现在自己盖家的话100亿，所以呢，我承认了我10亿的自建利益不行，因为你的自建资产只能承认什么？100亿而已，因为实际上只发生100亿的成本出去。好，这是有关于自建损益的问题。好，那接下来谈的是这个自建期间的利息好的问题了。好，那这个呢，大有两套说法哈，一个是这个利息呢，不是必要发生的。假设说A 他不用借钱，他可以盖。B 要借钱，他可以盖，但是如果利息可以资本化的话，那 A 像假设两个公司盖的是完全相同的东西，那 B 可能发生的成本会高于 A， 他就觉得不合理，所以他认为利息不可以这个资本化啊，就是不能列入进来。那另外呢，有人认为利息呢应该把它资本化，因为
就是到达可供使用状态之下，我必须发生的成本嘛，好，所以有两派的说法，好，所以289页告诉你说，左派的主张是利息不能资本化，右派的主张是利息可以资本化。好，不管他们怎么说，最后我们的决定是什么？利息可以有条件的资本化，好，不是全部都可以把它利息资本化，可以，但是呢？他要把它资本化呢，是要有条件、要判断的。好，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谈利息资本化的会计处理。好，因为我们刚谈了利息可以有条件的资本化，并没有说全部可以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可以将利息资本化的资产，好，第一个他说了哈，哪些的情况之下是不可以？好，请你看一下291页。不得将其利息资本化是第一个是经常性重复大量生产的存货。如果今天我是因为要盖房子，然后准备要卖给人家，不过这个建筑物是另外的哈。这是如果我是存货经常性的，那这种东西的话呢，他就讲说经常性的话呢是你如果是存货，不过这个存货不是指建设公司的存货。建设公司盖房子，它可以当作它盖这批商品的成本。它讲的是一般的，比如说我是制造电脑好了哈，那电脑我要买原料进来，所以呢我去跟银行借钱，那这个不能当作这个借钱不能当作你借卖这个制造这个电脑的成本啊，所以它告诉你大量而且经常性的存货是不能利息资本化的。那如果已经可供使用了，那的资产也不能利息资本化，因为我们的成本原则是到达可供使用状态，所以它已经可供使用了，所发生的利息也不能资本化。第三个呢，我要把资本化的资产的公允价值来衡量，好，也就是说呢，应该将利息资本化的资产以公允价值来衡量。意思是说，如果符合可以利息资本化的资产，我还是要用公允价值来评估啦，不能说哎，实际上它发生的成本是多少，包括利息进来来算。所以他这边是说，如果他必须是以公允价值来衡量的话，那这个利息资本化就不是全部都可以把它利息资本化了。好，他的意思是这样子。那再来第二，接下来看一下呢，我可以资本化的期间，好。第一个一定是什么？一定是我支出已经发，我开始盖房子，而且支出已经发生了，我已经开始动用到我的借款的金额，支出已经发生了，啊，在利息已经发生了，好，然后呢，再来是我现在在做的事情呢，是让这个资产到达可供使用状态之下的工程。所发生的利息，那这个意思是什么？比如说好了，我停工期间的利息可不可以资本化的问题？好，今天我停工了，那我假设呢，因为我的利息是一直在每天你就一定要付利息嘛。好，那今天如果我停工了，那停工的时候一样也要付银行利息，那这个时间的利息。可不可以把它当作你资产的成本？这就不行，因为你停工了，没有再做让它到达可供使用状态之下的一些工程，好，或者是生产，所以没有必要的工作，好，没有发生必要的工作，这时候利息是不能资本化。好，看一些规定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好了，看到的那个利息那个文。文字呢，你看一看，我们从示例六来解释好了。因为直接讲里面的东西的话呢，可能会让你们呢都很听得很无趣。好，这样好像那个星际大战，有没有看到？都看不见那个。你感冒头也很也头里头发也不能出来吗？为什么？好，好，那我们来
下 CA6。我突然间这一届上课的时候，我有很深刻的无力感。我真的有很深刻的无力感，我开始怀疑我的适任性。好，所以呢，哎，我上次在跟我们办公室的同事聊天，就讲说，我或许应该感激一下这些的同学，让我做了一个很难的决定。那我做了一个我只是还在犹豫不决的啊，因为这个大家的大家的反应哈啊，让我就觉得我应该这样做，好了，所以这个我不讲了啊，这是个人的事情。好，我们看一下示例六，再下课好了哈。第示例六，好，第一堂就是说荣誉公司呢为亚青公司承建厂房。从2017年的1月1号开工，预计2年后完工，就是2018年底。好，那2017年为了建造这个厂房呢，它的相关呢啊有估计了哈，为了建造这个厂房，它所发生的支出，好，还有呢它发生的一些负债。那这个负债并没有说为了这个厂房而去借的钱而已哈，所以它第一个你可以看一下呢。他这个2017年的时候呢，在1月1号、5月1号跟7月1号的时候，分别支出了600万、900万跟800万，好，就是他有三个时间点，好，去支出了这些金额。那接下来第二点，他告诉你呢，为了建造这个厂房，跟银行借了2000万，好，利率是5%。那2017年呢，在被动用的这一款的时候，这笔借款之前，它的平均投资的收益有33万。好，那再来呢是在这个新建这个厂房之前，永誉公司就有两笔的借款，一笔的借款是500万，利率8%，另外有个应付公司债是平价发行1000万，他没有告诉你平价的话。意思折溢价的摊销会影响你的利息费用，好，他因为平价，所以他把它简单化了，所以他的利息费用就很简单，就是他的借款的金额乘上他的利率，乘上他的付息的期间就可以了。所以他这1000万的利率呢是6.5%，因为平价发行，所以最里面值也是1000万。那假设他所有的利息都是一年支付一次，而且都是在12月31号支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请你要计算呢，他为了建造这个厂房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好，对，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呢，我说了，第一个我们刚刚讲说，我们刚刚怎么提，你可以利息资本化的几个点，第一个，这个公司你要借钱，对，第一个，好，那这个借钱不一定是为了这个专业借款的借钱，好，不一定，但是第一个 key point， 你要能够利息资本化，第一点，你一定要有借款，一定要利息支出。好，那你如果我没有为了这个专案借款的话，但是我有利息，我一样也可以有社会利息，一样可以去计算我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因为重点是什么？我有实际上的借款，有发生利息支出。那第二个，我们刚刚讲说，如果你有为了这个为了自建这个资产啊，为了建造这个资产去借款，原则上这个专案借款的利息全部可以利息资本化，全部可以当作是这个资产的成本之一。但是如果你有还没有动用之前所发生的报酬或者是收益的话，你要扣掉。好，这是我们刚讲的第二点。好，那第三个我讲说，你可以利息资本化的总金额不能超过你实际上发生的利息支出，你全部发生的利息支出是你的天花板，是你的上限。所以第一个动作呢，我会建议说，我来先算一下2017年的利息支出有多少。好，2017年的利息到12月31号为止，我的利息支出有多少？好，
好，我有一个五百万的一般借款利率是8%，我有一个1000万的应付公司债评价80%，利率是6.5%，但是因为都是一年嘛，所以表示我的期间是12/12，因为它是年初就开始就存在了，好，所以差7年的利息，这边呢算出来是40万吧，好，这边算出来的是65万嘛，好，这两个加起来呢是105万。再来，我有个专案借款，专案借款2000万，他告诉你利率是5%，因为我1月1号就借钱了，所以他也是一年，所以是多少？100万吗？希望你算错。好，这是第一个，他的他全部的利息支出全部是205万。换言之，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不能超过205万，这是第一个。好，我先把天花板算出来。好，告诉你，先自己先知道，就我不能超过什么金额。好，接下来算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第一个，我专案借款的金额，专案借款扣掉我还没有动用之前的收益。好，专案借款利息扣除收益，我专案借款的利息是100万，2000万乘上5%，那我还没有动用之前所发生的收益是33万，这是资料给你的，所以专案借款它的利息支出就是我再差7年可以承认的有67万，但是除了67万之外，我还可不可以承认其他的呢？因为你想想看哈，我现在1月1号支出50万，600万，看一下，600万，1月1号的时候我先支出600万，再来呢是900万。好，这是5月1号，在7月1号我支出了800万，所以就这一年差7年，我一共支出的金额是2300万，所以已经超过我专案借款的2000万了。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一下，说我专案借款全部可以利息资本化，扣掉如果你还没有动用之前所产生的收益。但是我只能承认67万的那个利息资本化而已吗？好，因为我先去检查一下，我当年度全部的支出有2300万，对，1月1号、5月1号、7月1号加起来就2300万，已经超过我专案借款的2000万，所以表示我有这个适用到一般借款的有300万。因为是2300万，有300万，所以我要对300万去设算。如果这300万我也是跟银行借钱的话，我300万应该付多少利息？这样听懂吗？好，你说我实际上支出的金额已经超过我的专案借款。那换言之，就假设说我如果把我今年的支出全部都跟银行借钱的话，我利息支出的金额不会只有67万而已。因为我现在有300万没有跟银行借钱，我没有跟银行借钱，但是因为我有其他的借款啊。换言之说，如果我这个专案借款不是借两千万，而是直接借2300万，我是不是要付2300万的利息？那我现在没有借到2300万，我只借少了300万。那因为我动用到自己之间300万，所以我没有去还这两笔的借款。好，所以因为我的实际上的支出大于我的专案借款，而我又有除了专案借款之外的其他借款，所以我可以对超过专案借款的那部分的金额去设算利息。好，这样听懂吗？好，所以你可以发现，我到了7月1号，
本来知道五月一号之前都是1500万，可是呢，到了7月1号之后，你那个支出了800万，这800万你把它想成有500万是专人借款，有300万是一般借款，也就是说300万是另外的，我要去算设算它的一般借款的利率，所以因为我已经超过了嘛，所以这一段是我的专人借款，所以有要设算的是这300万。可以设算的原因是因为公司除了专案借款之外还有其他借款，我才可以去设算。好，那我去怎么设算呢？这300万，因为我从什么时候开始才会用到一般借款？从7月1号以后。好，因为我7月1号动用到这个800万，所以其中有300万才会去设算一般借款利率。所以我在做一般借款利率的计算之前，我要先算这两个的平均利率，因为300万我要用哪一个利率？一个是8，一个是6.5，所以我要把它的一般借款算它的平均利率。那平均利率怎么算？好，我的年度的利息是105万，借款的本金是1500万，就我的平均利率。好，105万去除1500万，所以我的平均利率是7%。好，所以我另外一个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就是300万乘上7%利率，但是我从7月1号才开始要去设算，所以只有半年。所以你可以算一下我的金额，7%乘上300万，所以10万0.5万。所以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就是这两点，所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67万加上10万0.5万就是77万5千。77万5千有没有超过我实际上发生的利息？我实际上发生的利息是200万。好，所以我可以利息资本化的金额在294页的最底下，就是77万5千。有没有看懂？有没有看懂？好，所以这个地方可能也要特别好，这边休息一下，就是让大家先就这个例子看懂它怎么算出来的，缘由是什么。好。